朋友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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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咁迟呀，后宫管束严，我未敢太过放肆。此尺天涯远，相会要后时机。数月未畅谈，我一直思念你。如今趁人静，正好诉相思。诉相思。Thank you.
我念作娇，情更苦。准备万语千言，细数千言。慢语，小云，我有好多说话同你讲啊。殿下爷，我够有好多说话想同你讲咯。咁你讲先啊。吓，我感君情意厚。近日我朝气难梳妆，点解啊？吓，我总觉得咩嘢啫？啊，觉得，你做咩啊？吓，我。咁你使乜答答收人，令我满怀欢喜？小环啊，咁就要谢天谢地，喜获麟儿。乜你欢喜如狂奔大宴，怕只怕全都芳心保留甜。又是吧，我胡兴愧无力，只恨我未登基。得到你登位时，又怕你将我遗弃。怎会啊，我若为皇帝啊，一定封你做贵妃。若果你有负心，保佑五女将我劈死，你何必出此毒语？只求你痴子不疑。无戏言，待我解下香囊，赐你为标记。我不爱江山，不爱美人，以表我对你真情不义呀。啊，国太有余，宫中失物多疑，各回宫室，不得走动，听候搜查。太后传旨守宫，小云你暂且回避啦。咁我点啊？唔怕，
阿母后一向最爱锡你嘅，等过咗呢个关头之后，慢慢对佢讲白都未迟。殿下爷，你千祈唔好讲，西宫娘娘一向都系对你心存妒忌嘅。你知道啦，失德就要废立噶啦，岂不是惹起更大嘅是非？小云，你快啲离开呢处先啦！如果国太见到我同埋你一齐咧，就唔系几好噶啦。哦。殿下爷，国太有如守功，奴才倘有冒犯，还望殿下爷恕罪。有请国太娘娘。启禀国太，宫女小环久避园中，请示如何处置啊？你何故园中乱闯？哼哼，咁就无私显见幼师啊！禀国太娘娘，奴婢因为身热头晕，所以出嚟园中透下空气啫。云象，你有病都仲出嚟园中吹风？系啊，你既然有病，就去寻找太医啦。看你神色慌张，定有古怪，快点起身拉埋嚟。国太，别放开手，放开手啦嘛！国太，你个肚做咩啊？啊！快啲讲啊！生鼓掌，你分明系身中有人，还当我系三岁孩儿，胆敢冒犯宫规，我问你怕唔怕死啊？国太恕罪，恕不得。何处勾来此孽种？啊，孽种！指天指地，乱言辞，叫侍臣将他乱棍锣打死啊！人嚟，哟，打！情义，边个是你情夫？点会话唔知啊？分明妻子就嚟骗我，其中啊定有嚣欺，佢系你嘅公娥，不如你自己处置啦。母后，我共佢春风曾几度，盟誓爱不二。
小还棒下招工，求母后你来作主。王儿你真不俏，我亦难以作主持。无奈是一国储君，唯恐废将立书。阿老国太，你休怒气，小还原是我的公娥，你恕过臣妾疏于管理，他既然污秽了宫位，留他亦不利了，不如驱逐他归家，免至污秽宫位清净地啦。系郎国太，国太无需为啲咁嘅贱人伤气。母后的办法最适宜。好啦，念在皇后太子求情，姑且恕意佢一呢次。贱婢还不上前叩谢国太。谢国太免死之恩，你要叩谢皇后殿下才啱。谢皇后，人来把他立即驱逐，我恨不得将你拆骨啊，剪皮。立将贱婢驱逐出宫位。是。参见太后娘娘，殿下爷，张将军在，如此匆忙进宫何事呀？因为主上有旨，召阿殿下爷上朝商量邦国的事宜呀。召我上朝？千岁你莫迟疑，因为范邦来府事，困身皆无策，巩固那藩篱，所以主上立即命你去过邦，敦睦士伦都传赖嚟，我哋化干戈为玉帛，你承当大任都莫言辞。吓，要我过邦？西莲，你想帝位得成，首先要负起国家大事啊。唉，王儿，你都先行上殿，免至误了军机啦。臣儿领命。莫长日饮乜醉，贪发醉夜梦就中啊，喂就中。青山石上一苍松，立根原在破岩中，千磨万年都还见人，岂怕东南西北风。老兄你醉了啊？醉了？我醉？我都唔知几清醒啊！我挨霜雪，我挨寒风，朝朝打猎都到山中啊！过西山有虎患，过啲官兵个个都心惊恐噶。限期我哋啲猎户去打大虫，
道理的确讲唔通，讲唔通嘅。杜兄嚟发怒骚都系无中用嘅。点解咧？官府限期就不可更动啦。三天之内要到大冲，违抗命令会将命送噶。平日的官兵就恶过只老虎，一见咗啲真老虎，个个都缩埋啊！我就唔去啦，你叫佢哋去啦。老兄，你唔去，我哋又点敢去啊？点解咧？官府嘅嘢冇情讲噶噃，我哋自己坐监就唔紧要。最怕要连累埋啲妻儿啊！我而家只得一个老头儿啊，我唔怕死嘅，你至多叫佢嚟拉我啦。翻嚟呀？系啊。我系唔系发梦啊？阿爹，你唔系发梦，小环真系翻咗嚟啊！你真系翻嚟？你点翻得嚟噶？我系俾国太赶出宫嘅。唉，咁就好咯。今夜相逢不是一梦，女儿悲俗气匆匆，胜在宫中挨苦啊痛，父女团聚乐融融。你单薄衣裳，又怕夜凉风冻啊！哎呀你，哎呀你所因何故啊？被逐穿宫啊！爹，女儿不肯被选入宫服侍皇后，痛苦难以形容。幸得太子垂怜，将女儿痛时间安慰，命情根啊，种珠胎暗结，因此国太不能用。哎呀！霹雳一声如雷动啊，女儿任人作战，老虎痛在心中，我恨太子恃势凌人，将我女儿玩弄啊！阿爹，太子佢为人厚道，情义确不同，划过他一举登基，封我贵妃。爱我情真，并非全心。
找金龙。系咯，我想世联不负我。一时贪利，月貌花容噶。试问那皇室边处会爱平民？阿爹，你又估唔中？我走匆匆，踢亲只脚趾公。小云，你几时返家中噶？佢被国太赶翻嚟噶。咁好啦，老兄，此后就常有人侍奉啦。你何事得咁匆忙？快对我言明种种。有一位官差到村中走动，做咩啊？四围咁打探你啊，一定系催你去捉大虫。哦，阿老伯，张将军，你嚟做咩啊？因为太子命我立即就赶到嚟，把黄金来相送。因为太子明日佢要过邦，佢无法抽身回娇容，佢捉我嚟到慰问你，叫你暂时守候都莫悲痛，待等佢他日召回朝时，一定为娇容，为娇容啊！将军你回去，待我感谢太子请龙啊！好，我回宫打点过邦，忙把报中啊，搞迟了。千岁过邦，处处小心行事啊！今日君臣遭软禁，有翼啊难飞啊！思故国，念家邦，何日得见英雄？壮志啊！参见殿下爷。张将军在，可有消息啊？我想外边翻兵重重封锁，末将都难越雷池半步，又何来故国消息呢？若果长此下去，恐怕我哋神两个就会老死他乡啊！老死他乡，还请殿阿爷早定脱身之计才是啊！哎呀，脱身无计，为杀愁除啊！咄咄逼人呢，我到此敦睦邦交，你应该要稍留余地啊！哎，
我保护下太子，你上殿赴宴，你又使乜咁多私仪呢？等阵。王儿进宫有何事干啊？为儿女婚姻者，操心无过于父母。我心将你许配世联太子，两个共赴妖途，派你助佢回国登基，又一齐由你摆布。帝王无非一个傀儡，大权在你手中操啊，如何？中原王子，我听见人哋话佢英伟不凡，文文义雅嘅。若果得成婚嫔，恭维乐趣正多啊！如何？父王，你做主啦！下去准备歌舞伺候。臣儿领命。西联王子进击。参见大王。王子久违久违。大王宣召，有何指挥？王有事向你道喜啊！莫非送我返中原吗？此事谈之尚早。咁到底有何喜讯？请大王细说分毫啊！道喜嘢，就是你个父王驾崩。我父王驾崩。节哀顺变，生死定于天数。你将为一国之主，你要珍重前途。如此拜谢大王，我忙就到啊。你须知道，你力薄势孤，恐怕你苦口送羊羔。我唔系吓你，你知道唔知道你嘅西宫大权在手，威胁国母。况且强邻压境，若非孤王派兵相助，你都几难反王都啊！大王，请你发兵协助，咁你以后情高，重整朝纲，当涂后方。好啊，此事同唱皆议啊！而且共聚顺路啊，我哋唇齿之邦应有扶持义务，人埋把宴请。有酒无歌，唔得高兴，引你全令歌舞，请啊请。
王爷，你喺座上就中原嘅储君，快去献上巡逻，以表情义永固。因为无形流眼底，含情奉上紫葡萄。王子请走。多谢公主。行儿下去。臣儿遵命。王子请恕哀家失陪了。公主请便。谢大王。王子，公主虽非倾城貌，美艳不逊两英雅图，岁月群大恩亲，莫把性情辜负啊。上上迎故国土，身居异域作错路，心上欲苦中愚，使我穷于应付。哼，应承者则为玉帛，若果抗衡者，哼。浅水群蛟龙，红衙门之宴，处境已佳，穷途若是稳分人，从此受话薄于人，何以佳钱富华老，若不稳契而成啊，便是万功永志自下愁劳心，在义邦怀孤啊吐啊，长空插翅速归途，光做虽微偷自苦，重兴国运共王朝，想得复国时机，敬借玉成下宴好，拜见好恶王巧驸马。择吉成婚行大礼啊，你带领红兵十万送返啊京都。喜欢欣，我等你哋开心啦！我特来报佳音，太子回国登皇位，啲百官郊外去接新君，接新君啊！君姐，我含辛茹苦已经一年，幸而不算白等。爹，你快陪我带埋阿仔去见父亲，见父亲去。嚟啦嚟啦，中堂了，我哋速整衣冠恭迎圣驾。恭候多时，主上娘娘远渡辛劳，请下殿休息。
众卿平身。谢皇恩。公主，此次离城尚有十里，请下殓稍事休息，接受百官祝贺。草丛归，把朝纲来振。风调雨顺，富国与民。喜见众卿，众心梗来梗。不忧于故，喜欢欣啊！摆驾入皇城，因为黄昏将近。文虎挡道，请主定夺。哦，有文虎挡道嘛？主上，时候不早了，急于进城呢，叫妇人回避也罢。妈，有道明君应要勤政爱民，妇人胆敢挡道，其中定有蹊跷，岂可置之不理呢？来人，把妇人带上。孤王自有主意。领旨。林小环，小环，你别来无恙啊嘛！主上，妇人不报，所为何因啊？底是何因，我都未明底蕴啊！弟弟是受人欺负，向我把冤身啊！你向佢查明，以苏文啊坤。夫人，你有甚冤情，快些禀上。我是特意嚟迎接新君嘅。哦，佢唔系新冤啊，系嚟迎接新君啊。一般平民百姓无需接驾，你回去也罢。当我是平民百姓，当日如愿盟誓约，今日变作陌路人。
出了香囊信物，我低声卧沉吟，见得月下花下前，共佢厮磨以夜奔，卿卿我两笑云，与公主成亲，非诚心应允，与小环相爱呀，正是一点情真。佢手抱一婴儿，是孤血人，道旁双牙形，一定惹起纠纷。放一扯我初归来，大为未稳。佢一对我情深一片，岂可孤啊负啊？呢个可怜人啊，回念国难荒恩，又怕儿女私情，我身应重任啊！冷眼看情势，已明白八九分。何人敢向君王一问啊？此妇人信自疯癫病患，佢已丧失三魂啊！你莫听佢胡言，你莫在此胡混混啊！我疯癫，哎，我话知识错你个胡话意人，心悔当年受你甜言梦啊魂，相逢陌路。要保重啊女，哈哈！你想咩嘢？离开个仔啫，唔通你一样咁忍心，舍得离开你嘅亲骨肉咩？阿爹，阿仔啊！我恨恨恨恨恨。怀恨我负义皇军啊！
个赤白燕仔，眨下眼唔见佢，你话佢去边算？系、你个白燕仔嚟话吓，冇胆啲就俾你吓死你啊！咁细胆，我就唔信啦，仲话去打老虎添。嘿，又似你了啊！打老虎又点同啊？吓，打老虎有准备啊嘛！吓、啊，失惊无神咁扑过嚟，就算阿公有胆啊，都会俾你吓亲。阿好公公，你嬲啊？你个白燕仔啊，唔嬲就假嘅。嬲我就唔同你抌骨啫。哎呀呀，你唔抌，唔系就罢咯。我怕你腰骨痛到你咽牙啊。哎呀，你专顶喉顶颈，以后啊，我唔准你口花花。我唔出声，你又话我哑。哎呀呀，你再讲多两句啦，好。我以后唔教你把功夫打。阿好公公，咁我就真系怕啦。怕咧，乖孙，你想学阿公的功夫仔咧，以后你就要乖乖地，知道吗？知道啦。阿公，你而家抌唔抌骨啊？系，乖啦，乖啦。今晚翻去慢慢先至抌啦。哦，嗯，阿公啊，咁你教我学功夫啊？学功夫系嘛？哦，有排先至吓，好，等阿公教你耍几下功夫仔先吓。嗱、留心啲学啊。哦。嗱、乖孙，咁你准备啦嗱。但凡学功夫。最紧要扎硬嗰个泥水落嘅中灰抹。咦，阿公，你嗰阵时教我扎四平大马，点解而家又中灰马啊？灵切咁样啊！初学嘅时候就系扎四平大马，你学咗有咁耐功夫啦，所以阿公家下。教你学呢个中灰马就较为稳阵啲，嚟啦，试下啦，表弟，系好似阿公咁，睇到嘛？嚟啦，睇住啦。嗱，左嚟就要左打，至紧要学烧火炉。惨咧，梅耶沙。阿公，烧火炉铲门渣都系功夫嚟。唔系功夫都敢讲啊你啊，俾我一铲正啊，牙胶都冇埋啊。喂，乜咁紧要噶？若果佢右边打嚟。要学顺德公爬龙船，呢嘢一下吓吓咧，呢下叫做顺德公爬龙船。顺德公爬龙船系争第一啊嘛，呢一爬爬赢咗啊，连命都冇埋噶。咦，咁紧要噶？唔系你估啊？阿公啊，你教我啊？教你咧、啊，好，你学阿公咁扎翻呢个马先，嚟啦，睇住啦，爬得啦，爬！啊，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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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双打花贵人，下打老树盘根，矮仔偷瓜，浅水摸下，哎，可以，你再学我，学。学啦！中灰马、铲梅渣、爬龙船、矮仔偷瓜、浅水摸虾，吓得啦得啦得啦！
大老公你嚟啦，我扎定个中灰马啦。系得至好噃。系得噶，你嚟啦。阿公真系嚟噶噃。嚟啦。嗱，你估住啦嗱，嚟。铲梅渣。哎呀，我。怕愣住。你真嘅嚟。矮仔偷瓜。似水摸下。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哎呀！阿公点啊？你有冇跌亲啊？哈哈哈！好嘢添。有冇跌亲阿公？吓？有冇啊？哈哈哈！唔紧要。哎，乖孙，你果然松用啊！笑甩我个下巴啊！哎呀！阿公，你唔紧要嘛？我冇嘢啊，好嘢啊你！啊啊，乖孙啊，咁你即刻上山，张眼打！阿公，你放心，请回家啦。我吩咐你啊，咩啊？失群孤雁，你切莫打喎。一双雕出自我林家。好嘢，乖孙。阿乖孙啊，你早去早回，你面阿妈心挂。得啦，我断无空手回去见阿妈嘅。得啦，记住啦。哦。千祈唔好去啊！快啲跟我回家啦！为乜事吓得你咁怕？总之系行衰运啦！今朝出门就撞见只大乌鸦，官兵称围墙，唔准啲闲人来撞架。佢话皇帝来狩猎，山中啲野兽都唔准啊！我哋打，如果俾佢睇见啊，头壳都要搬家。吓！你怀疑，快啲扯啦，唔系皇帝就嚟噶啦。三叔公，你想虾我细佬哥唔识嘢啊？雀仔满天飞，边个有本事打到就边个噶啦嘛？佢咁冇理由点得噶？哎呀，佢系皇帝嚟噶嘛？皇帝系点啊？够唔够我公打？你唔好咁讲啊，得罪皇帝要抄家噶。咩叫抄家？你怕啫，我唔怕。我今日借唔到眼儿。叫我攞咩翻去孝敬阿妈？盘马开弓，张眼打，哎呀！今日战法八神，一箭双雕。哈哈，孤王战法。可算夸啦啦，夸啦啦夸啦！主上战法如神，早已名闻那天下。一箭能射双雁，没将前文都无诈。快将双雁寻回，孤王在此休息下。朝云下，垂龙阳清啊，吹又美，叫一朝豪华。且看对对，归那对对，已飞向白杨下。看夜雾光眼里落平沙，如桃花。
清好围墙，何以任呢个小孩嚟撞架？主上，此小子话呢对牙系佢射嘅，所以佢到来呢啦。唔系我射，系边个射噶？喂，你哋咪扯住人多喎、哦！如果唔俾翻呢对牙，我怀疑老豆都系假。哦，孤王到此狩猎，你不应嚟乱撞，姑且饶恕你一次咧。你快些归家啦噃！吓，你唔俾翻对牙，而我仲想叫我扯添啊！哼，你好似系一个大恶霸。主上，此夜小子打犯上欺君，论罪应该抄家打。吓，得噶啦，你哋嚟啦，我揸铺中灰马啦，抄家、哎。喂，你好放手咯，怕老孙？真笑话，估唔到你哋咁差，都俾我一拳一脚，都打到你哋四脚爬爬。哈，阿公教我嘅功夫的确系使得下噃，又打顺德公爬龙船，最好就系呢度浅水摸虾。喂，你快将双眼交还，就算你一场造化。嗯，若果唔系啊，你恩主啊，我就出埋呢度烧火炉铲煤渣。哎呀，铲到你哋甩手甩脚甩下爬。细蚊仔，你咪个咁口夸。孤王大量唔将你跟查，我恕你无知，恕你未入教化咋噃。本来你得罪咗皇帝呀，失喇都要担家。喂，你唔俾返对眼儿，我连你都打噃。哎呀，唔怕你哋人多就想夹硬爬。喂，呢对眼儿分明係孤王射下㗎噃。嚟啦嚟啦，知你白银五两，咪过喺处个五厘啦。多多钱都唔要，一箭双雕，唔通你射卦？箭杆上有我环儿名字，请你一查。林环儿，林环儿，哈哈哈！此子箭你发呢？确系堪咩夸？况且武艺超群，真系出神入化。可笑四名大将啊，都俾佢打到咿牙。想我自翻帮招亲，从此受人压榨。事务大呀小，都要问个公主的外家。我呢个皇帝孤掌难鸣，想起真正是丢架。唉，江山半呢敌，国事都乱如麻。武将与文臣，个个都心存惧怕。日素餐思维，就不理其他。不若收佢在朝中来伴家。叫一句小英雄，你武艺确堪夸，一箭能射双眼，啲箭法仲好过孤家。
使乜你赞我啊？分明系跌倒那扎沙，俾翻对眼我，我立即要回家。英雄你慢走，请问边个系你阿爸啊？我个衰鬼老豆啊，早就死咗啦。咁边个养大你噶？我阿妈咯。边个教你啲功夫仔呢？阿公自小教我扎马。哦，咁你阿妈呢？家中织布兼只马。乜你咁长气噶？问长问短，阻住我归家。我想带你入朝嚟做大官。大歇你阿妈，大官我唔识做，点似山中张硬打。若果入朝半孤王啊，点啊？做官就好升价，出入在皇城骑大马。骑大马真系好耍啦！出入皇城我夸啦啦，你话得出事要做得到。快啲俾嚟啦！天真可爱，笑杀孤家。因此你一面金牌，明朝上朝官家。你俾呢个金牌我有咩用啊？又话叫我骑大马？想骑大马啫嘛，用乜嘢呢？你有咗呢个金牌啊，想乜嘢都得噶啦。你就算文武百官。见到你都要下拜的了，因为这个金牌呢即是代表孤家的。哇，咁家西的，那我又不妨去试一下啦。喂，看啊，哦，真的个个都跪住我，哈哈，真的好笑，一只二只好像大青蛙。你这些就是孤王赐给你的光荣了，以后你要保国忠君要听孤王的说话的啦。啊，又要听你话，又要保国忠君啊！咁我翻去问个妈啦。喂，你翻只眼嚟。喂喂，你立即跟踪前去，认识其家。
飞啊。哎，做咩事过啦？云儿尚未归来，你快去山中寻云啦。有啲咁嘅事？唔系，那我即刻前去揾翻我嘅命根。我走行唔行，走到我失魂。你嗰个白燕仔啊，唔听我教，呢次闯大祸啦！我喺山边等极都冇下文。究竟系乜嘢事？吓到我手腾肩胆震啊！喂，佢系唔系遇咗老虎？老虎至多就将佢吞啫。皇帝山中来狩猎。生人一向都不准近噶，还而佢唔生性啊！佢一味就向前奔，为争一对眼儿就打伤几个将军，追究起上嚟，一定连累呢位娘亲。文千羽吓到我丧三魂啦！爹爸爹，相信还儿。探诸命运，你未喊住先得噶。呼天天不应，叫地地不闻。阿妈
鬼荣华，造成今日终身抱恨。为娘不许你忠孝两全，你若孝于亲事，就要逆于君。阿妈，三叔公话五逆君王要杀头嘅啫，阿妈你点解要教孩儿受刀刃呢？头可断事，志不可屈。你若果是孝顺的，就要听阿妈说话，莫贪富贵去侍仇人。仇人？阿妈，谁是我们仇人？你说给我知道，你说吧。阿公，阿公，阿公，当日成交认价，快算你欠些命数泥尘呢。老爹爹，往事又再提，乖仔你亦无须追问。无须追问，看章起来，其中定有冤情，还望娘亲你讲个明白。如若不然，孩儿跪在跟前，永不起来啊！永不起来么？永不起来。朝廷封为是一平民，国法不准上殿，先至妄袍玉带，明早肃整上朝，不得有误。圣旨独罢，三阿父。三夫，我就三夫，呸呸呸！我唔做不仁不义皇帝嘅官，连呢个衰金牌都俾翻你，切！林焕儿，你居然违抗圣旨！
我把你满门抄斩啊！满门抄斩，哼！你还不爬走，我怕你嚟者有路，去者无门啊！君爷，休得无礼，快啲跪下迎接圣旨啦！跪啦嘛，跪啦嘛！人来，因此妄袍玉带。任务已完，回朝交旨。阿小环，你五时化六时变，我真系难明你嘅底蕴啊！我本将热血洒金銮，交旨忆皇君。小英雄早在午门后旨相传，与王传令阿旨，圣上有旨，小英雄临环而上殿。御妻，孤王无旨宣召，何以报上金銮大殿啊？冇，我怕主上你寂寞，故而早起陪伴金銮啫。金銮乃是处理国家大事，不是上林内院啊。我身为国母噃，难道国家大事我过问无权咩？是不是等候孤王将你召见啊？哼，仲好讲，响外边啊，晒到我头烟啊！坐嗰啲咧，哎呀！主上，佢分明有意侮辱娘娘，可谓担待到极点啊！小子拿下，还要惩戒从严啊！米玉，你想对我逞强，我就将你个头颅打扁。啦啦啦啦啦！
小子未经为王教化，情有可原。林环儿快去肃静衣冠，再行跟见。呢件蟒袍玉架带，着起鬼咁啰华乱，点似粗衣麻布。今次也然阿妈亲手咧做嘅衣裳，系最温暖。一针一线显示慈爱万千，我怕着起龙袍就会心肠变。所谓衣冠禽兽，此者太污华怨。呢一班文臣只识将美也献，食到肥尸大只，搵百姓皮也煎，武将都无能装成威风发达变，如着翻风入寇，不敢向衙前。仲话为国为民真系丑到极啊！点啊，养你呢班走廊犯罪，实在好牙烟。叹一句君王俾人拉住氹氹转，好似木头公仔，你话几咁可怀念？我听啊，过了少啊英雄嘅说咩话，不觉五来山远，他这衣冠抹群臣抹得个个羞话惨。满你面，他，食啊言无畏，堪配佢智啊勇相全，昔日笑，今马罗。富华国错家四海声夜平可烟行啊今朝天赐佢来富华我心庆国的做啊唱意我要重用他，用他执掌兵权，把国威重现啊！林环儿上前听风，你年少英慧，智勇双全，忠心耿耿，直言无畏，封你为一字平肩王。反座！大胆小子，冒犯皇后，侮辱我邦公主，该打有余啊！铲回家！打得好，打得妙！哈哈！哈主上，小子无礼，敢将本帅冒犯。将他惩治啊！小子无知，算了就罢。主上，你分明有心将他容纵，将外邦大臣欺藐，将我回朝就知我哋大王江山难保。哎呀，元帅自有宽宏大量，不如小子计较呢？孤王自当处置啊！四位将军乖，陪同元帅，幸
千烟啊！如此上宝牌清了。妻休要多言，为王自有主意。林云如上前听风，咪住。阿妈在五朝门外，一定望眼相穿啊！我趁住呢个时机，让阿妈都来同佢见面。着你见下我阿妈先，佢仲有件冤情深似海，终日泪连连，亲在午门外，请你宣他上殿。果然孝顺好英儿，有道明君为黎民伸屈辱，何况是爱屋及乌，理所当然。再次隆恩，特准你娘亲上殿啦。谢明君，张将军，全王口谕，林环儿母亲林夫人上殿。微臣令儿子有车带，主上有旨，宣林环儿母亲上殿。林环儿母亲上殿。终会面，本章一事到今晚林环儿母亲林夫人啊，正是林夫人，祝你鸿福齐天，有似英俊儿郎，孤王赏赐，封佢高官厚禄，此后你安享无忧。为是你儿说道，你有冤心似海，你快些奏明，为王与你作主就是。受欺骗，受欺骗，好欢奈何风月天，皆因皮肤欺道善，母子二人苦受煎。哦，原来你受欺骗啊！夫人，点解十多年来你唔去州府衙门求处断呢？此人权高势大，州县衙门奈何佢不得？除非有路告上天。吓、啊？告上天？此话何解呀、啊？
民妇的冤情告到你，主上亦难处断。哈哈哈！哎呀，孤王九五之尊，小小事情都话难于处断啊，咁又国法何存啊？因为佢受制于外人，国法亦都只有放埋一边。哦，咁快将你丈夫嘅姓氏讲明，孤王一定替你伸冤啊！民妇林小环。林小环，你林小环啊，十二年来无改变起夫的名字，就是、啊、为王心照不宣啊。顾不到小环临时就在跟前，敲叫孤王心胆战，后边钢刀锄敲共生言，忆起当年都是乌鸦错见，只令得他无知受苦是念，不用挺推群臣差来打主。为你心酸，你不过惺惺作态，我并非向你摇尾乞怜。今日我无事到来，要拆穿你的手心。小环你勿过悲酸，难怪你对呀王愤怨，今日岂能相会，求你捐起前言，回呀苏啊前程我都心展咯，千差万错系我错向二族啊，乞打换啊好比哑仔食嘅黄连，又要巧语花言。
雕堂莫计诗人恩啊怨，我愿将皇位对佢相传，诗过在深宫与这国嘅人知。小环啊小环，自古到知过能改善莫大意，唉，我下跪上我不怕张丑意，身为皇帝总要顾住庄严，乜呢位妇人好似有几分面善。母后，这个就是当年你的贴身宫娥林小环啊。啊，佢就係小環啊！哎呀，咁真係好咯！咁我謝蒼天，真係謝祖先，難得小環你翻嚟見我面。係咧，你當日帶走過龍胎，究竟是男是女？你對我明言呢？母后啊，佢所生嘅是男兒，英雄到極。哎呀，現在佢喺邊處啊？啊，这个就是你个好王孙啦。咦，乖孙啊乖孙，终知一默得你双牙全，快封啊小环作东宫。喂，咁我呢太后你啊，你就请归西边，堂堂一个公子何肯屈辱人前，回国卿问罪之师，将你中原扰乱啦。哼，他一向都恃势欺人，可谓刁蛮到极点啊。阿细联，以后你为国要力图振奋啊，谨遵母命。小环，你亦切莫计较前言啊。经以国事为先，国丈一语定江山，此言成关键。祝卿龙国运，万。